这段时间一直咳嗽，晚上特别是晚上咳得非常的厉害，然后在网上面买了这个镇咳的，自己晚上咳得厉害，然后又祛痰的镇咳祛痰，喝的还是有效果，就这一盒，差不多20块钱到30块钱左右，而且还是在网上买的，实体店可能在25块钱左右。稍微得一点病，稍微咳嗽一下。以前我觉得应该感冒发烧了，挺就过去了，现在反而挺不过去了，到晚上咳得非常厉害。唉，还是自己收入太少了。